钓鱼台是我们的。紧张对峙的冲突场面时常上演，谁都没办法靠近钓鱼台。但早在70年前，台湾就有一群人成功爬上钓鱼台。他们在做竹筏，因为他们要登岛。那个钓鱼台是不太好上去的啊！你看这个是到了这个钓鱼台的啊，这个是徐家镇。徐家镇因为他不知道怎么上去嘛，他们就做了一个竹筏，然后他还跑到那个钓鱼台上面那个石头，在挥手。好酷啊！然后麦克文就从山上面照下来。当年的珍贵画面拍下，船员们大胆地开启了岛上观光，难道就不怕日本军方用强力水柱驱离吗？原来当时没有一个国家把它当作宝。我们在那修船的时候，他们两个麦克文他根本不懂修船，那么那个徐家正也帮上手，所以他们两个就上岸去玩去了。